就当这一切是一场噩梦，醒来就没了。我怕做噩梦。放心吧，我会把你噩梦里的东西通通都赶走。 这场雨淋湿谁的发，才能让梦停下？ 一切都是从这里开始的。我有时候很想，这一切醒来都是一场梦，但是又害怕，梦醒了，你却不见了。不会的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闭上眼睛。 仔细聆听，忘掉眼前这个世界，说不定你会听到石伯伯想要对你说的话。 谢谢大、啊、家，恭喜你啊！恭喜石总、啊，不能、啊、叫石总，啊、现在得叫石董了。好、哦，哎、恭喜董事长！事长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段时间大家辛苦了。那个水镜破亿了，你也当董事长了，那我这个执行制片人是不是可以去掉“执行”两个字了啊？准了。哎，石董，那我们元气工作室是不是可以加薪了？ 岂止是加薪，还要分红。哇！那我的片酬是不是该涨涨了？你本来就是公司董事，片酬就当入股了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石梦<杯><杯>哥哥当了董事长，我有什么好处啊？那左右想要什么呀？哥哥都给你买。谢谢石梦哥哥。那么我要去迪士尼玩。哎，这种亲子活动呢？ 就不麻烦董事长了啊！厚脸皮，改天爸爸带你去啊！可你还不是我爸爸呢？呃，马上就是了。啊。哈哈，干一个大家，一起来，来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哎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你送我那个东西呢？哦，去哪儿了？快点拿，快点拿！是不是在你卧室？啊？左阳，怎么了？哎我去，啊，去拿东西！快去快去，快点啊！快快快！ 是不是在你卧室啊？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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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 OK，我怎么样行不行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就是一个哎石梦送我的礼物。哎，算了，我猜你也找不到，我自己来吧。我帮你一起找，你告诉我是大是小啊？没事没事，我自己来。